今日拼却性命，也要带你离开。人挡杀人，神挡杀神。 白素贞，你以为你在救许仙吗？你救的是心魔。无论他是人是妖还是魔他都是我的官人，是我未出生孩子的父亲。 娘子，娘子。 这是引水令，可令东海之水倒灌钱塘，水漫金山。 先与心魔合体，放他出来，就随了心魔的意，让天下生灵涂炭。许施主，告诉我，这是他自己的选择，他舍生取义，你为什么不成全他？法海，你听着，我不管你怎么想，我也不管许仙怎么想。 我只要他活着。什么天下大义，什么舍生成仁，与许仙何干？与我又有何干？你杀不了心，便要我家官人以死成全。你们这些人，你往叔，自私，无耻至极。法海，如果今天许仙死了。 白素贞要这全天下的人都给她陪葬。